一天一个 MCP 第5期，今天我们要讲的是 Everything MCP Server。如果你是 MCP 客户端开发者，这个服务器你一定要了解，它不是用来生产的，而是专为测试和演示 MCP 协议的各种能力而生。工具、资源、采样、进度通知、环境变量，你能想到的 MCP 特性，这里几乎都能体验。比如，它内置了 Echo 工具，输入什么就返回什么，最适合测试消息传递。还有 add 函数，2个数字一加，结果立刻给你。想看长任务的进度 ，Long Running Operation 能实时推送进度通知，帮你模拟复杂场景。不仅如此，Everything MCP Server 还支持大语言模型采样、图片生成、环境变量输出，甚至能返回带有注解的消息，像 Error、Success、Debug，还能附带图片，展示不同优先级和受众的消息处理方式。资源管理同样强大，服务器内置100个测试资源，偶数是纯文本，奇数是二进制。每10个分页还支持订阅资源更新，自动推送变化，完美还原真实应用场景。想快速集成，只需一条 npx 命令，或者直接用 VS Code 的一键安装。支持多种传输方式 ，Stadio、C、Streamable HTTP， 怎么方便怎么来。最后，它还会每隔15秒推送一条随机级别的日志消息，方便你测试通知和日志系统。Everything MCP Server 不只是测试工具，更是你开发 MCP 客户端的全能助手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，你学会了吗？